李晨和潘玮柏公司申请注册申注的商标被国家工商行政管理总局宣告无效，二审驳回上诉，维持原判。3月6号，李晨通过微博对此事作出回应，称作为一个艺人，应更多的思考自己的社会责任和价值，尊重必须虚心的面对这一场结果。随后潘玮柏转发其微博写道，兄弟，我懂你的初心和精神，一起面对，也期待会越来越好。据悉，该品牌由李晨于2008年创立，2009年与潘玮柏合作，但是品牌名称一直都备受争议，被认为是低俗语言缩写，而品牌方一直坚称是 My Life is Getting Better 的缩写。但由于品牌此前还尝试注册其他低俗语言为商标，可以说是低俗文化的实锤了。芒果拉新闻，品牌足够好的话，这些哗众取宠的噱头还是少一点吧。报道。